原来美素质并不会随着年纪或经历而改变。于晓彤借住在别人家去教唆孩子涂鸦墙壁，为什么要往墙上画啊？还有谁啊？谁画的？我告诉你们，以后不要往人家墙上画东西，知道吧？不是娱乐项目，画一画不行，人家墙你走了，你还得跟人家刷。不是人家的墙，你哪知道是哪儿家的？节目组的墙你不画白不画吗？当时马天宇和于晓彤参加了一档带娃真人秀，马天宇出门采购食材，而于晓彤则负责在家带娃。也不知道于晓彤从哪里翻出来一盒蜡笔，虽然孩子们对画画并无兴趣，但是于晓彤却提议让他们在墙壁上作画。我们找个地方画好不好？去在墙上画，回去。你画一个太阳，我看看。那边有一个大白墙，回去。在于晓彤的撺掇和纵容下，原本洁白无瑕的墙壁很快就被孩子们画得五彩斑斓。